长痛不如短痛，把它换掉算了。对不对？啊，我们家那空调好像都不太制冷，昨天晚上把我热死了。是啊，那个空调老是滴水啊。对，那个开发商弄的这种工程机，又超级费电，你知道吗？人家邻居测算了一下，一晚上肯定10几度电。10几度啊？你以为啊？难怪我交电费的时候怎么那么快又没电费了？我说怎么那么烧的那么快呢？要不我们把它换掉吧？换掉4个房间，4台空调，也很贵哦。长痛不如短痛，把它换掉算了。纠结了3、4年是吧？对啊，人家说买好东西就是买的那一下心痛，用的时候都是舒心的。像这种，买个这种开发商送的这个小刀子，一直刮，到最后你看电费也浪费了，还得换。那走吧，去看看，扫一下。看一下嘛。啊，对对呀。要你好啊。啊要粉丝来的时候。哇塞，现在6、7千啊，这太贵了吧？没有，也有机构活动也有贵有的，你看你想要什么样的，它的舒适度都不一样。我们这个挂机便宜点的哪种？挂机便宜一点的，因为我们也有一款特价的，指定品的24.99。对，你要带有新风的，像这款的话，它现在搞得很合算，一批的货可以做到35.99，带新风的。啊。对，风的这种。这个新风的话，一批1.5都有，它的新风量的话，1个小时30立方。那开一晚上是多少度电？8个小时是1.2度电一批的，大网活动一批带一批是35.99，然后1.5批是37.99。我们要换4个，那不得了了，快2万块钱啊！只要想到家里面那个换一下能用就行了，它只要省电、安静一点。再换一脚看看格力的。长这个蛮好点的，因为它俩的压缩机都会不一样，这个会更省电、更静音。一晚上多少度？一级能效的。那开一晚上这个多少度电？一级能效的话，像一匹的恒温以后大概是4个小时1度电。哦，4个小时1度电。一晚上2度电。2度电。那哪里的空调是一晚上1度电的是哪些？美的。哦，美的。大一批的1级变频的那个。这款要我看最便宜的那款是哪个？10个小时大概在4度电是吧？对。它就是说根据一晚上了。对。有那种新风的吗？有新风的是这款，这个不需要扩孔了，它可以独立开启新风了。不需要独立哦，这种是多少钱？这款要卖3000多，要带一批的是吧？对。带一批3599，3599。就定了吧。就在这里定了是吧？比来比去的。主要是粉丝卖的。我们爱做菜。人家说老是支持你，你这也不好意思呀。店长还给我们送了碗是吧？好了，好，谢谢。有啊，直播的东西是不错啊。互相支持啊。